山，结果是一路的雾，估计看不了多远，只能然后就是等会儿，等到10点钟看一下，然后雾会不会散掉。现在，然后我们先上去看一下。又开启爬山模式。我估计到湘西基本上都是爬山的，因为湘西山多。慢慢爬吧。我们是昨天下午5点钟从丹霞，然后开车子走国道，一直走到莽山。但是吧，到5点钟他就不售票了。原本计划是在山上过夜的，结果是没买到票，进不了山，所以昨天晚上在那个下边停车场过夜。我站在这儿吸，知道了吧？那刚好一个摄像头。对呀。不要抽烟。那一个摄像头。不让抽吗？对，摄像头。对。太阳出来不知道雾能散吗？还1个小时保证散。真的。妈妈，这个大雾就会散去了啊。飞机的爬上来就是你看我，我看你，啥也看不着。我跟你说。看到你也够了。现在爬了差不多快1个小时了，也没看到雾散。这个东东好像是人工做的。刚才拍的那个山是人工造的，没什么意义。这个坡有点陡。这个是天台山景区万树塔，到中南第1线，游不到，游到然后长是816米，相对高度是262米，共1456个台阶，有点高。现在是大雾，啥也看不着。等我们上到山顶，然后再等一会儿，看一下这个情况是什么样子。
好水，好水。不错，手机拿稳啊！不错，下稳了啊！见不得路的橘子。这没扫道过来。今天估计没人做扫道。不安全，我觉得。大风摇晃摇晃的哈。冇咗白茫茫嘅嗱，咁望落去，你走呢邊啊，走呢邊啊，呢邊好啊。到山顶遇到大雾，我现在躲在一个那个小山体后边，山体后边，然后躲风躲雾，雾很大也很湿。摄像机就是那个 GoPro， 然后我揣在 GoPro 揣在怀里边。然后，因为刚才上来的时候拍东西的时候 ，GoPro 已经全部都湿掉了，被雾打湿了，所以我现在把那个相机，然后把那个 GoPro， 然后就揣在怀里边，然后就是防水。你给大伙儿看一下周边前面就是那个小平台，小平台可以看到，然后很好的风景的。但是现在因为雾大，所以现在等着坐在这儿，然后等着雾散去。估计到12点钟，如果是雾散不去的话，今天一天就没有机会了。今天一天都是有雾天气，山顶上是雾很大，也很湿，路边的那个树呀、草啊，全部被打湿掉了，就像下雨一样。风也很大，所以没有办法，只能坐这儿等上1个小时、2个小时。如果是雾还不散去的话，就只好下去了。到明天看还有机会吗？据说是明天，然后湖南这边，然后全部都会有大雨。明天湖南这边全部都有大雨，然后拍东西也不是很好拍，所以现在在这等一会儿看具体情况会是什么样子。不行了，相机又湿掉了。我等了1个多小时，依然如此。现在没办法，只好然后下山，然后去别的景区去看看。然后今天估计就是这种雾蒙蒙的，然后只能拍到近距离的，然后一些东西。其他的然后就看不着了，远处的都看不着，只能下次再来了。这是下山路，你看那个。这恰好是那个山岭，山的脊梁上，然后一条路，然后所以那个雾从山谷上面飘上来，然后到这边，然后看着也蛮好看的。帽子都能吹飞了，很冷。帽子都能吹飞了。大伙儿看一下，这相机现在全部湿掉了。我现在相机全部湿了，因为是雾里面带水，所以基本上相机都湿掉了。要把帽子都严死了，别把帽子给吹飞了。
冲锋衣的帽子给戴上，因为风太大了，然后很冷，山上很冷。现在相机连着上面全部是水，所以基本上然后不能拍东西了。然后等一会儿害怕就把相机然后进水就麻烦了。